早上起来喉咙痛、喉咙痒，过后喝了这个 KO 过后，马上不痛不痒了，咳嗽也减少了很多，很舒服啊。过了1个小时、2个小时、3个小时也不痛了，但是咳嗽有，但是非常的少。过后下午的时候又再吃多一包，再更加的减少了咳嗽。使用 Naturu 的非药物疗法可以达到排毒、抗发炎、避病的一个效果。Naturu 的4大明星产品包括有黑松，它是帮助排坏的自由基跟排酸毒，达到一个灭炎避病痛的一个功效。加上我们的 LMP 跟 LMB 是属于智能限磁针灸，可以达到疏通经络、快速止痛、达长寿康养的一个功效。用上我们的 One-to-One Diet 可以启动自噬系统，帮助身体排老旧的细胞、老旧的毒废物，补充齐全的营养。最后是我们的 LifeSpark 的明星产品，可以帮助我们排血液的垃圾，补神经细胞，保护我们的五脏六腑。